这么近，哎，我可以抓着他鞋，我可以抓着他鞋这样路过去，抓着好有安全感哦，哎，我第一次抓着六楼的外墙，哎，我曾几何时还可以抓六楼外墙，真的是的。 其实要克服高这件事情，就是不要往下看就好了。如果大家惧高的话，给大家一个撇步，但惧高应该也不会特别上去啦。就是不要往下看就不。第一天挑战队就是要这样克服自我，这是要沉下克服自我。你觉得另外几位谁来会大崩溃？倪轩吧。 我觉得以轩应该也会崩溃，倪轩应该会崩溃。师傅他们对高度这件事情已经很习以为常了。我们要开始洗了吗？对，到达目的地了。哦，这边哦。衣服是放晾在外面。对啊。对。所以比较麻烦，这个刚好又没有人。然后我们先把墙面冲湿。好。 如果我觉得这个台子再做的高一点的话，应该可怕度就会再降低。哦，就是因为它现在到有点矮。它这个是有法那个有一个标准。法规哦，标准。哎，所以我是要洗这个台面，是不是？墙壁。这个墙面。墙壁。好。嘿。哦，我这个是有沾泡泡的耶。对啊。 所以每个墙面会有不同的清洁剂吗？不同的清洁剂嘛，就是基本上。就是比如说玻璃的清洁剂跟这个墙面用的清洁剂是会不一样。啊，不会，都同一个。都是同一个。那如果遇到一些玩渍污垢要怎么办？这要看情况，有些会加一些特殊的药剂。哦，会加特殊，可是基本上用的就是这种。对，就是这种中性药剂而已。哦，因为这个大楼啊，我们刚刚在下面有问。 这个管委会他们半年洗一次外墙，所以它的外墙算是干净的外墙，对不对？是，算蛮干净。算是蛮干净的外墙，所以不需要特别的刷或什么的。啊，你知道挤的时候，你杆子有掉下去过吗？杆子也是有啊，风太大被风吹，吹的。哎，其实很难施力耶。嘿，这样可以吗？ 这样可以啦，OK啦。OK，对。对。示范示范一个，更快。它是算干净。就是我们刷是这样刷。哦。哦。对，大致上就是这样。然后这个地方，平台这个地方脏，稍微擦一下。然后现在可以冲水，对不对？可以，对对对。 我来冲冲看。哎，那这是不能冲他们家衣服，对不对？一般是不会有放衣服在外面这种情况发生。那我们要顺便帮他洗纱窗吗？洗纱窗吗？要，这也是需要。不过我们因为这边有衣服，我们下去下一层再帮他洗，再洗下一层。好，可以。 对，来，哎，儿子，哦，冲到你的脚，没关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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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直接冲，这么固执，这么近，哎，我可以抓着他鞋，我可以抓着他鞋，这样路过去，抓着好有安全感哦，哎，我第一次抓着六楼的外墙，哎，我曾几何时还可以抓六楼外墙。 嗯，是的。这个人家的那个真的很干净哎，门。对啊，因为他们固定有在保养，所以其实会比较干净。OK。好。
还关纱窗哦？啊，对啊。厉害哎！啊，这基本的。哇。